台湾言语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今日来为各位介绍一句台湾谚语“擦鸡状元仔”。啊，这句谚语大家拢知影，讲做擦啊，哦，伊个脑筋真好，不但好，真正非常好。伊个计谋吼，拢使你难以预料啊，难以防范哦，所以吼、哦，这款人既然脑底遮好，伊乃袂。改邪归正，好好啊来运用，用到正道。比者讲，伊若用到用功来读册，去参加考试，可能性伊就是一个状元。所以擦鸡状元仔，这句谚语讲了相当有意思，提供予各位参考。最后送予各位一句台湾四句联：咱的法律有办法。明明违法讲合法，明明合法讲违法，讲甲详细是无法。感谢各位收看，再会。